今天为大家介绍一款由我们公司自行和研发生产的光衰减器 FHA 系列。该衰减器具有衰减范围大、步进距离小，相对于机械式的衰减器而言呢，我们的衰减器具有其无法比拟的精准性，而且其外形小巧，坚固耐用，是您在光衰减测量当中呢必不可少的一款仪表。接下来我为大家介绍一下 FHA 光衰减器的操作以及介绍。上端为连接部分，该区域为按键部分。首先打开我们的仪表，左上角为衰减波长的区域，中间为衰减值。我们可以通过该按键来切换需要衰减的波长，有1310和1550两种选择。通过上键或者下键，我们可以每0.05dB 的上调我们的衰减值。当我们需要大一点步径的衰减值时，我们可以长按2秒上键或者下键，来增大或者减小1dB。当然，如果1dB 的减少或者增加仍然不能满足我们需要的话，我们可以按 AM 键，来10dB 的步径增加我们的衰减值。我们也可以设置我们的当前衰减值为参考值，长按2秒，现在参考值的设置已经完成了。当我们需要查看已设置的参考值时，轻按该键，可查看当前的参考值。该键为背光灯按键，可开启或关闭。